我在这里啊！想要保住公司，只有靠着跟天爱的婚事。阿牛，你知道为什么他什么都不说吗？这世界上，不是所有的问题都一定会有答案。我要带天晴进入潘东凯的潜意识，让他看清楚张建宇的真面目。我不是凡人，我是神。 周一到周五晚间9点，华视罗琳亚塑身衣，废材闯天关。